这儿是旭川我们住酒店的停车场，24小时800日元。我们在北海道住的这些酒店的停车场都是收费的。我去，这车是个什么样的主人？这也太好玩了吧！停车场对面就是旭川的 JR 车站，边上还有一个易翁的大商场。今天呢，我们将从旭川开车到站小木，从站小木坐船直接离开北海道。旭川的街道啊，真是又宽又平整，眼见的建筑呢也都比较新。天气预报在未来的3天，北海道都是雨。雨后的北海道啊，空气异常的清新，路边是大片的水稻，所以北海道也产大米。高速公路边这样的田野景象啊，特别像东北的吉林。到站小木了，时间还早，我们先到一个易翁逛商场。特别选择了屋顶停车场，可以看看整个站小木的样子。在北海道我们去过的好多地方啊，有一个共同的感受，就是都比较新，而且繁荣的程度呢好像也还不错。现在是下午5点钟，船7点钟开，我们已经办完了手续，等待登船。这个船是明天早上10点钟到仙台。船票我们是在网上预定的，2个人1台车，加上这个1等舱的这个房间，一共是47200日元。这个看上去条件还不错，房间比较宽敞，而且还带一个卫生间，卫生间还能洗澡。整个船比较旧，但是很干净，这个是日本好多公共设施的一个共同特点。我们到船的甲板上去看一看。哇，正好赶上站小木的夕阳啊，淡淡的。北海道的空气啊特别的清新，而且空气中呢透着微微有一点凉，所以待着很舒服。大船缓缓驶离岸边，再见了，北海道。短短几天的行程，北海道给我们留下了非常美好的印象。等待冰雪季节，我们争取还会再来一次。函馆、登别、小樽、札幌，每个地方都在我们脑海里留下了深深的印象。大船渐行渐远，码头的灯火逐渐消失在暮色中，又告别了一个陌生的地方。